咳嗽个把月都没好，试试一碗萝卜汤，几毛钱连着喝3天就行。因为这个土方法太实用了，现在很少有人愿意主动往外说，很多好东西就这么慢慢失传了。希望大伙儿今天给张瑞医生一个机会，认真记下来，特别是一感冒咳嗽就往药店跑，花几百块钱中药西药买一堆，结果咳嗽一点没见好的朋友，这种情况在中医看来多半是寒饮伏肺导致的。请你们一定记住，用半根白萝卜加上几片生姜，2根带须的葱白，再煮几颗大枣，这样连续喝几天，像受凉后感冒、流鼻涕、鼻塞、脑袋疼、不停咳嗽等症状就很适合，能够温中散寒、止咳化痰。你都记住了吗？